走不完的法庭路，汽笛紧跟上，宣誓听证不间断，反复做征战。走出南区法院门，疲惫又不堪，回到康州大英宅赶步走，孤单。无奈庭审十余日，让我好心烦。六四建国庆典日，一去不复返。朗诵献唱时装秀，狂欢太短暂。金枪鱼加白兰地，思念被填满。如今身陷囹圄时，战友在哪端？律师费用300万，让我很心烦。起笔涨是万千亿，买不了账单。没有蚂蚁的簇拥，真的好茫然。思绪迷茫，心慌乱，嘴角已溃烂。何时再回直播室？有大姨陪伴，看你一件件脱衣，令遐想浪漫。梦醒回到现实中，烟飞灰飞烟灭般。